据中国国家铁路集团日前披露的2022年上半年财务决算显示，上半年实现营业总收入4857亿元，同比减少271亿元，净利润亏损804亿元，较去年同期507亿元的亏损额扩大 58.5%。截至2022年上半年，国铁集团负债合计6万亿元，较上年同期增加 3.45%。二季度末，国铁集团负债率为 66.81%， 较去年底增长 0.48%。国家铁路集团有关负责人表示，铁路负债主要是建设投资负债，与维持简单再生产的经营性负债有着本质的不同，其对应的是优质资产。铁路客货运输多元经营现金流稳定，具有良好的偿债能力，债务风险稳定可控。